Hello，Hello，Hello。我带了新朋友来。同学们好。Hello，Hello，Hello。啊，那我先自我介绍吧。哎，那行，你自我介绍，前面讲台上。同学们早上好，我是来自中国深圳的文俊辉，然后高中的时候跟陈哲远认识。你俩是什么同学？还是高中同学吗？我们都是深圳的，对，所以不是同学，是那个我的发小是。哦，反正有认识，共同认识。对对对，共同朋友。今天很荣幸来到这里转学和大家认识，谢谢你们。好，欢迎来到。我热情的像本校生一样。怎么你俩老乡见老乡，你俩没事，有啥？一分钟我们六个人一人十秒嘛。最近短视频超过三十秒不看。还好咱们是长视频综艺节目，没事。啊，好吧。哇，那个在那个上面比划我，哎，咱们这里边胆量谁小，可以先让我。我胆量最小，宝哥。谁比划的？我比划吧，我猜我特别巨笨。我可以比划，我可以比划。我猜的不厉害，但是我可以猜。宝哥，你这句话让我干懵了。我们这是尬的，谁把宝哥？这一队规则听懂了吗？没有，要分人了。宝哥，分了分了。哪两个人比划？我们两个。对，他来比划。你们决定先还是后？我们先，我们先。等一下，对，我对对对，等一下，对，等一下。我们先讨论一下，闭上嘴。老师，上东西。对，话听完，我们先讨论一下。我们先讨论一下。OK。我们肯定要吼，我们先。先看看这个游戏怎么玩。不是，先来就先来的好处。老师，好在哪里呢？先来呢。你我的反正都是各有各的好，先抢先，那我们就我们先了，宝哥，对对，好重啊，这个越重越好，越有安全感。你不说 red 吗？押个韵 ，diss 他们。青春拦不住，真让我想摸摸。行，你们的人上去绝对不会有一个人尖叫啊，就是咱们就是挑战他就行了，对吧？走了。哥，你还好吗？哥肯定不怕。我在中间两边扶着你们。啊，不行，你怕你得在中间。我在中间，我也不敢拉你们俩呀。你俩谁到前谁到后？我可以在前面。我看都不敢看，我天哪！哇啊！哎呀！还可以，我发现我不恐高哎。我也发现了。站在这儿看宝泉的山水完全不一样，感觉是不是很漂亮？非常壮观。浩帆，你没必要为咱们节目牺牲这么大。我就来一期，我不表现一下，我只什么时候再看？我教你啊，高的话你就不要往下看，看远。但我一会儿看题，我得往下看呢。你看咱们每次就上这个有啥感觉吗？就像西游取经似的，取不了经，一步一步的。哇、哦，你往下看，哇、哦，会有反应吧？有反应，有大反应。哦、你们不感觉地是软的吗？还是我的腿是软的？不，你的腿是软的，没事。太快！哎，太快！来，哇，步步惊心嘛，来，我的表情步步惊心，哇，这太惊心了！哇哇，你看着走，哎，哇，不是严琦，你别，你睁开眼睛往下看看，感受着，体验一下。我背都出汗了。哎，这种反过来的感觉，一定要体验这种感觉。你看，一点不好，感觉在半空，你知道吗？哇，这里离地面太远了，我腿开始软了。来，一步，还没到吗？一步，我觉得这是体验太好了，这个体验，就是人类是一种很伟大的生物，它伟大的地方就在于它的适应性就很强。我得靠着边走，靠外边。稍等，站着，我们往下看一看啊、哦，我们想象一下啊，哇，哎，
站着，你过来体验一下。别啊，真的来来来，一姑，别靠太近，别靠太近。这边吗？你去，你去，你去，我真的。你往这看着。哇！哇！我就要哭了。啊！我不能想象，我就感觉就要跳下去的感觉。别想象了。他们在哪儿啊？你们好。我在后面。在这里。你们还好吗？还好呢，这里在这里。我现在宁可在下面，下面还有绳子。你们能看到这个词吗？能看到。看到了。我等不了你了，快吧，快开始吧，我一秒不想多待。期待你们精彩的表演，二位。倒计时五分钟，开始。天龙八部的四个字就是古装戏里面有很多很厉害，走起来。看我的动作，在水上可以。看我的动作，凌波微步，凌波微步，凌波微步。啊，来下一个。他好猛呀，凌波微步，快点！等会儿在下面的人一定要这样子啊。下一个，下一个，下一个 ，Come on！ 还有下一个！哎，太快了，太快了，太快了！哎，太快了，太快了，太快了！姐，姐，快过来！我们下一个。凌波微步，哎，不是，我看着他，我就是突突，我看着他，我好恐怖啊！天涯共此时的上一句有没有文化？宁愿几时哦，那是天涯若比邻。我们的一个城市叫上海，海上是宁愿，海上若比邻，海上是宁愿。对，下一个。不是，我在干嘛？救命！我不敢往下看了，快。郭芙蓉。什么郭芙蓉？排山倒海。对。哎，什么？快走，快走！你太猛了吧你！我真的不想多待，我真的不想多待。大学毕业，我们要写报告、论文、毕业论文。下一个。哇，我他给你跪了。啊、就是反方、正方，经常要互相的吐槽。这属于一个辩论，辩论。对对。最后一个字辩论赛。什么团？什么团？女团。辩论团。不是。对，换一个词。辩论。什么团？哎，这是什么动作？这个什么弓箭辩论社。对对，不，他们用时短、哎、他们挺快的。宕机啊。爸爸的老婆是谁？生你的人是谁？生你的人是谁？听不清啊，听不清啊。他们听到吗？五个字，五个字，五个字。哎，他们怎么不说话？哎，你们怎么不说话？五个字，五个字，五个字。然后，啊，爸爸的老婆，爸爸的老婆叫妈妈，妈妈什么？表达一个，五个字，妈妈，妈妈我爱你。答对了，答对了，答对。妈妈的爱，五个字，字字字，妈妈我爱你。对，下一个。好费嗓子。几个字？几个字？几个字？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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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个字？黄奕老师拍过的戏《红遍了大江南北》。这第一个字是“下”的反义词。上。对。上错花轿嫁错郎。嫁对了。嫁对了，嫁对了，怎么能全错呢？别让我老嫁错，想不想？上错花轿嫁对郎。嫁对郎。对。看得出来，我为了不在这儿待，我真的疯了，太高了。最后三十秒，就是宝哥，你跟杨哥的那个组合。宝哥，你的最后一个字，王宝。强敌，强敌，强盛集团，强盛企业，强敌企业。哎呀，快放我走吧！疯了，这孩子。就是我们俩。我们俩，我们一黑一白，我们是黑一白，一黑一白，一黑一白，一白无常，不是一个冰箱，冰箱品牌，还有兄弟，对。
哎，他们是不是对了好多个？打挺多的，打挺多的，咱们要追上啊！咱们可以的，一彤，你可以的。我可以，我可以，我可以。皇帝扶你回宫。因为我是老佛爷了，我这。哦，本来还想美美的在风吹着像仙女一样，结果一上可以，再老一点，对，下一个。哦，平时来旅游都会来这种地方吗？对啊，我跟明浩经常是那个去爬山啊。我们的生活太老年人了。我们之前节目录制的时候会有那么简单就能吃吗？不会简单让你吃到的。第一道菜啊，就看能不能吃到，就看你了。一二四六。一二四六。五行，只要不是五，你赚到什么我们都不会怪你的。没关系，只要不是五都可以。嗨，一，五，我都不会怪你的。Yes， 多吃水果和蔬菜。哎呀，好咸！黑暗料理，哎，感觉不错哎。阿俊是已经饿疯了吧？不错，你们先吃啊。舌尖上的中国，舌尖上吃吧。谁吃谁红，赶紧。莲藕在哪儿呢？有吗？这个红莲藕谁吃谁红，火龙果，红红火火。来，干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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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来来，干了。好红啊！红火火。哇，真好吃，这火火，好吃，好吃啊！真好。这样应该不错。他们这边还可以。它就是藕加豆瓣酱，对，长得像火龙果，所以叫火龙果棒啊。黄一姐一，太行牛三宝，一三五六都可以。来三二一，一在你右手边，一在你右手边，一，会对对。碗里怎么赚多了一颗？我们有一张这个卡，智慧卡，智慧卡，啊，给他们吃。什么？是再给我们一份？我们刚躲过。本方获得菜品时，将该轮获得的菜品转移到给对方。食物转移卡。耶！你看，你看，安的是什么心？哎，这有啥？这有啥？这别往嘴里塞，真的。这一口。怎么样？可以。加上酸甜苦辣，真的还可以。你吃辣吗？吃。堂堂七尺男儿，不蘸个酱吃，我是人吗我？我们组真的太拼了，真的从凌波微步到现在。反正他们组是体会不到酸甜苦辣的滋味，人生就是需要酸甜苦辣不同的味道。好，说得好，说得好。宝贝，到你了，必须报仇，必须报仇，给他们吃吧。这样吧，我吃一块再给他们，好不好？你想吃就吃。我想吃。哎，他们尝了之后应该不能给我们吧？对，尝了之后就不能给了。啊！直接给他们不吃，先伤肚子伤胃。食物转移卡，孜然果冻。我们从那个先苦后甜过后，就再也没有甜过了。好吃吗？就像香水打倒在火锅里面之后喝一口火锅汤。那我不吃。我们怎么一直吃？绝了绝了。对不起我错了。
我走了，再见，我回家了。好像这个棋盘上所有埋汰的菜你们都拿了哈。哎，这个一定要吃火龙果莲藕，哇，真好吃！苦瓜和香蕉，蘸个酱汁，我是人吗？我孜然果冻，就像香水打到在火锅里面之后，喝一口火锅汤，就好这一口夹西瓜，疯了是吗？我们已经疯了是吗？疯了，疯了，疯了！我闻一下，哇，是真的好臭这个。是要干什么？这还能摇到六了？迪哥，我跟你说，你亲了他，你亲了他，他就没脸见。求求你摇到六，节目组剪辑到六。我不信，我不信我们这么衰。有些时候话不能说满呢。六，你已经没脸见人了，肯定不会是六。一定可以的。六，综艺，六，你先扔出来。火龙果快六。六，五，哎。你拯救不了的节目，我这辈子就录节目了，干不了别的事儿。六个数字，你摇一个，给我办，我给他吃了。他们还说都要加上，红中带紫，吃了个大火。我现在大火，大红大火。我现在大火，别在厕所里面去红。我们真的是从哪里跌倒，再从哪里再跌倒。从工作中抽离出来，然后去外面走走旅行，也是有不一样的感受。现在北京时间可能是中午，可能是下午，但是呢，在瑞典是还没有起床的时间。是的，就每个地区的节奏都会不一样。但是每一段旅程，每段青春都有不一样的人生时序，我们可以慢慢享受。就感觉这旅行的过程其实就是自己跟自己对话，或者自己跟这世界对话的过程，可以来体会一下世界的多样性和神奇。让我把地板上的五个玻璃窗开启透视模式。好的，透别透视啊，透视。我们不能躲避恐惧，我们得面对恐惧。躲避。哇，怎么这么倾斜啊？啊，加速了啊！哎呦，来了来了。保全，保全，保我安全。人美景美，太热闹了。到了，这么快，慢走啊。他们船的方向不会变的，就靠我们这边的是第一个。我们这组已经做好了充足的准备，我一圈就算对。哇，我们好厉害啊！但我们还没上呢，姐。就除了还没上以外，我们好厉害。所有一切都是预想。来，准备好了吗？来，一圈搞定。一圈搞定。没那么紧张，放松，放松，放松。出发，加油！张雨绮，你要看，你先习惯。我看。我会看的，你习惯。为了团队，哇哇，太爽了！哇，什么？啊，什么？快点，快点，再快一点！干嘛？你干嘛？太快了吧！要干嘛？打打打打打打，我们要不多来一圈吧？一会儿我下去了，你们再玩一圈。看看看，
看看，第二个，第二二三加三百七，二三六加三百七，二三六加三百七，二三六加三百七等于六零六零六，三百七等于多少？六零六，六零六，六零六，六零六。又在挨水巴掌了。我们怎么样可以干扰他？加油！好像干扰不了。不是，他们回来的时候骗。对，回来的时候。回来以后你就说数字就好了。嗯。七八九三九二零六百三十六三百加，来这个就行了。六零六六零六六零六姐，我没看清楚。胡老板。我就是看了你们的数字，我才我三百七，我都傻掉了，我接下来，你要给我换位吗？不用，我接下来只看我自己的数字。你们俩得上，还有一桐，啊我，你们离你们的数学科还近，我跟黄奕姐看，我俩看。三个人五个数字，朋友们。三个人五个数字，还是五个数字。两个两个记两个啊，两个两个记。你就别去了，你别去了。我，就是你们仨来，他不能去啊。他不行。他不能去了。我也可以，为了团队。可以，明明就。我已经拼了。相信我，我觉得我就派你们三个去，绝对胜利。三郎，宝哥自动退出是吗？宝哥自动退出。还给人家出谋划策呢，这个要你们三个来自己退出，听我的。等一下，这把你们宝泉哥不上吗？为什么？我现在是军师，我要你当军师，我要摆兵布阵。我想让你上，太过分了。三、二、一，出发吧！还是慢点啊，哥，我还在。记住，张卫琴那样子有点帅啊，帅，全都白，还帅。浩方，快，我们都这样。有这样录的话，全都这样是吧？摩托车一样。不是这样，水一样。放！哇，这次变快了。哇，好快。哎，这里要甩一下，我知道。啊！哇！我们队的全掉下去了。我们队全掉了。等一下，全是他们队的人啊。我们队赢了吧？我们都还。对啊。加三零幺加四九二，加三零幺加四九二。加四九二，加三零幺加四九二。还在计数呢，他好像。加三零幺加四九二，加三。加三。啊！加三零。我们有看清楚数字吗？报几个数字出来就行。最后是加多少？那个一同记得最多。一同，加三，小声点。你们到旁边去，旁边去，这有一个顺风耳。各位，你们写下你们的数字，写下你们的数字。有，应该有一个是。前面应该。三零幺四九二，加三零幺加，对，是加三零幺加四零二，加四零二，来说一下你们两队的答案吧，一起说，三二一，九四六，答案都错了，那就算打平吧，就平吧，对啊，就挺好啊，可以，我觉得多和谐啊，好，请出题。这在是最后放的瞬间，洗澡到一半水卡没钱了，破，肯定是 D， 肯定是 D。现在论文都可以自己保存，这是时代不同了，朋友们。我觉得 C 是最夸张的，
但是 C 很少会经历到 C 真的崩溃。 C 我觉得是 A 最实际。我觉得是 B， 我觉得是 A。这都很破防啊！我觉得 C， 气死啊！真的是 C， 别的都好说，真的，不会是 D 吧？只能是 C， 真的。C 真的是 C， 头发都能直，哥，我是 C。C， 不是，本来我在 D 上面纠结的，但是如果这样破防的话，每天都在破防。哎 ，C 吧 ，C 太痛苦了。对，我真的觉得是 A， 是不是 A？ 我觉得是 B， 是不是 A？D 是 C， D 绝对是 D， 绝对是 D， 他们每个人都跟我说是 D， 啊！你们听张延琪的，玩都完了，哎！啊？什么？没有？你是 D， 你不要把人家现在的年轻人，你懂吗？你们不懂年轻人，你们不懂年轻人。来来，冷静点，冷静点，冷静点。我最年轻，冷静点，冷静点，冷静点。那行，那相信你，相信你，相信你。D D 吧 ，D 吧 ，D D。选 A 的请举手。哦，我哎，肯定不是。哇，洗冷水澡都没关系吗？选 B 的请举手。哎，不可能，怎么会没有人选 B？ 大家巴不得，巴不得。选 C 的请举手。选 D 的请举手。 Yes 你们会后悔今天的。论文很重要啊，同学们。不是，论文还能再写，头发掉了就没了。头发可以直，论文真的很重要。你猜头发是怎么掉的？就是写论文掉的。哎，张延琪，让我看看你的发际线啊。肯定是 D， C 啊，肯定是 D 啊，肯定你不跟你朋友联系了吗？不是，这个干嘛毕业前啊？你上学的时候就已经留下了。对，喜欢的人你可以再喜欢，但是朋友不是你的朋友，你到毕业了你才加他，你也太不是朋友了吧？有道理啊。那是告白，你可能到毕业你都不敢告白。谁？首先排除 D。A 肯定没有， C 可能是每个人心底的事情，对，是大家实际会去做的，对， B 是吧？ B 这五二零啊，五二零，谁敢也是表白，我让他现场表白。选择 A 的请举手。七个。选择 B 的请举手。耶、yeah! 啊、这肯定耶、yeah! 不一定，哎，不一定，不一定，不一定。选择 C 的请举手。没几个呀。基本都男生。选择 D 的请举手。最后行，我们认了。的呀，肯定是的 D。D 的话，你自己那几分你自己清楚，没什么好紧张的。B 和 C 都值得考虑。C 可以。我觉得 C 吧，那我们就 C 吧，我们 C。C。我觉得班主任在后面看是小学生最紧张，那是小学生，那个对对，门口是考试出成绩，好的人不怕，坏的人不在乎啊，好的人也紧张，我们已经有鸿沟了。不是你们选哪一个？我们觉得要么是 A 要么是 C。 我觉得不是 A 就是 D。 那要不听宝哥的，我觉得，但 C 也很紧张。我觉得是 D， 我觉得是 D， 我觉得是 D。 D 对 D。 你自己考的时候应该能算出自己的成绩吧？算不出来。你后面八道题都没做，只做了选择题，你心里没数吗？选择 A 的请举手。哎，要举不举的？选择 B 的请举手。哦，原来学生也会紧张。选择 C 的请举手。哎呀，我们赢了。哎呀，赢了。选择 D 的请举手。来，张延琪，张延琪来。没来呢，不许动。都断了。你也太狠了。留一个给你，留一个，拿到医院说是这个打的。
哎，这段我纯打可以不播。痛啊！其实那个臂很让人紧张，因为我高中的时候，你知道我们有多可怜吗？我们的那个班主任是体育老师，体育老师的课基本上没什么课，高三的时候每天都来。但我觉得那个瞬间也应该会挺紧张的，就是那个班主任突然说下课后来办公室一趟。你去班主任说，自己说吧，你自己说吧，你错在哪儿了？我昨天考试看了旁边人，我作业没答，不是这个，从不背书看网课，狠。第一，第一最狠。哇，如果有个人每天都坐第一排，每次都举手，确实也狠。我觉得应该是 D 吧，上课坐第一排，应该是 D 吧。我觉得 A， 我觉得 A， 因为那三年他们都在上。哎哎，你看有分歧，走了一个 D， 选择 A 的请举手。我倒是要监督他们看网课背不背书。选择 B 的请举手。选 C 的请举手。难道是 D？ 我们跟时代脱轨了。选 D 的请举手。宝哥，你看着办吧。你们队派一个人出来，这样子，我们一边打一只手，你判定一下哪边更疼。一、二，躲的话，没有，躲了一下赔五次啊。一，但是我先说好哈，就是最好同时打，不要啊，就很痛。最好是啊一下就一下。一。二三三三，哎呀！怎么出戏曲的腔？来来来来，喝口奶，喝口奶。好好好。在风驰电掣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加速，不留遗憾，不能留下缺憾，不能辜负对于明天的期盼，努力汗水和付出，拥抱这灿烂的日出，从不会停下我的脚步，有志者事竟这是天数。